国道安全，国道安全，还我路权，还我路权。中继骑士站在杭州南路上，手举标语，高喊集会口号，要求交通部修改现行法规。26日，中华民国大型重型机车经营同业全国促进会号召多个重机团体，邀集车友聚集于交通部前抗议，向交通部递交陈情书，诉求道路平权。重机它本身是一个交通工具，那应该不能剥夺我们所有人民的权益，唯独就是重机你不能上国道啊，这个是非常没有道理的。此次集会，全促会提出三大诉求，要求交通部开放大型重机行驶国道，开放大型重机可以停放机车停车格，以及废除内侧车道进行机车与强制两段式左转规定。依据排气量差异，交通部规定大型重型机车分为红牌与黄牌两种类型，排气量 550cc 以上为红牌重机，250到550cc 则为黄牌重机。2012年政府已修法通过，开放红黄牌重机皆可行驶于国道，但截至目前，国道三号甲线却是全台唯一开放重机行驶之路段，层层限制让行驶重机的民众倍感无奈。因为重型机车它要上高速公路的条件是必须拥有大型重型机车的驾照，并拥有小型车驾照一年，所以我19岁去考汽车驾照，现在总共大型重型4年，汽车驾照5年，我重型机车还是无法上国道。除了国道问题外，重机停车规定也为此次的诉求。现行法规规定重机只能停放于汽车停车格中，而道路上所见的机车停车格长2公尺，宽0.8公尺，市面上红牌和黄牌重机长则约2到2.2公尺，宽则约0.7到0.9公尺，其实部分重机也能停放于机车停车格中。我非常支持说依照车辆体积的大小去使用这个停车的格位，重机有比较小台的，我可以停在一般白牌机车格，那比较大型的大型重机，我们就可以自己选择去停在这个汽车格。我们不排除还是会继续的抗争，我们并没有要求马上立即开放，但是我们只希望说他们提出一个进度表。目前重机族群仍为少部分群体，未来交通部该如何保障一般汽机车族群应有的权利，且同时回应重机骑士的期许，仍是待解难题。记者刘欣瑜、陈杰柔台北采访报道。